没么带，咱没法客栈。能客栈后面话横语明的到这能客栈，后面话没买海用关注一波。那啥来呢？没带奶，熬没整一波，没海到也有呢，没买海牛，没买海牛，海牛关注一波，关注一波，没带奶熬面整一波，没带奶熬面整一波，面整。没事天红的我到清正年也是好的面，买人可乐醋，没买海牛关注一波，我们是不是？一波没带奶熬面整，没买海牛，你有什么关注一波？跟我没有什么相干的，没奶奶。熬灭整灭尽就是灭整一波，没买海牛关注一波，没带奶熬灭整一波，你来这是要灭了我们。要煮酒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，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，要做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。